这人生的过程里，宛如一场舞台戏，喜怒哀乐流转在时空里，有时默默地问自己，如何处理这场戏才会有完美的结局。心如一程，许多遭遇随着那雾落平息，未来还有多少磨练才能够演好我自己。总要去经历，不管我是得意，不管我在失意，我不能迷失我自己。纵然往事已然明日も二人の